猫咪一直叫唤，这背后可能隐藏着多种原因。作为猫咪的主人，我们需要细心观察，理解它们的需求，从而给予适当的关爱和照顾。首先，发情期是猫咪频繁叫唤的一个常见原因。猫咪在发情期间，特别是母猫，会表现出焦躁不安、频繁叫唤的行为，这是它们身体内部的生理变化所导致的。它们试图通过这种方式吸引异性，完成繁殖。如果主人不希望猫咪繁殖，可以考虑带它去正规的宠物医院进行绝育手术。绝育不仅可以减少猫咪因发情而带来的行为问题，还能降低某些生殖系统疾病的风险。其次，饥饿和口渴也是猫咪叫唤的常见原因。猫咪是自由采食的动物，它们需要定时进食和饮水。如果猫咪的食盆和水盆空了，它们就会通过叫唤来提醒主人。主人应该及时为猫咪添加食物和水，保证它们的基本需求得到满足。猫咪的叫唤还可能与其心理状态有关，例如，当猫咪感到孤独或害怕时，它们可能会通过叫唤来寻求主人的关注和安慰。新到一个陌生环境的猫咪，由于对周围环境不熟悉，可能会感到不安和害怕，从而频繁叫唤。此时，主人应该给猫咪提供一个安静舒适的环境，并多陪伴它，帮助它尽快适应新环境。此外，猫咪的身体不适也可能导致它们频繁叫唤。如果猫咪的叫声异常，比如声音沙哑、叫声频繁且持续时间长，或者伴有其他异常症状，如食欲不振、精神萎靡等，那么可能是猫咪身体出现了问题。主人应该及时带猫咪去宠物医院进行检查和治疗，以免延误病情。总之，猫咪一直叫唤可能是由多种原因导致的。作为猫咪的主人，我们需要细心观察和理解它们的需求和行为特点，给予适当的关爱和照顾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与猫咪建立更加和谐的关系，共同度过愉快的时光。